火攻东京不到30个小时，美军又出动了317架 B-29 轰炸了名古屋，使该市的飞机制造中心化为灰烬。紧接着，美军又攻击了日本第二大城市大阪。到4月13日时，日本各大城市已经遭受了美军10万吨炮弹的轰袭。就在日本民众都人人自危时，李梅的下一个举动则让他们陷入了更大的恐慌。继前几次轰炸后，为了对日本的战时经济实施毁灭性打击，李梅特意派美机投下警告传单，通知下一步的轰炸的目标。这令当时的日本民众十分恐惧，仅东京就有上百万人逃往农村，工厂工人的出勤率也不到从前的一半，日本战时经济陷入瘫痪。到1945年5月9日时，美军再次出动300多架轰炸机光临东京，将1000多吨炮弹全部扔在了56平方公里的居民区上。随着燃烧弹的爆炸，人们四散奔逃，不少人跑到明治座剧院中，祈求这座建筑能够阻拦大火的入侵。但随着氧气的耗尽，人们只能在绝望中窒息而死，尸体一个叠一个，最后竟足足叠到了2米之高。而那些试图跳入河中求生的人们，最后都如木炭一样浮在了水面之上。到最后，整个东京城只剩下了数百人。但这还不算完，1945年5月26日，500多架 B-29 对东京实施了最后一次轰炸，燃油引起的大火自天而降，高楼漂浮在火海之中，一切可燃物全部烧光，甚至在250公里外的太平洋上仍可看见冲天的火光。这场大火之后，东京彻底沦为一座死城，所有建筑化为灰烬，甚至失去攻击价值。然而即便如此，穷途末路的日本还是没有退缩，甚至开始鼓励全国老少一起用生命抵御美军轰炸。美国为了加快战争进程，最终于1945年8月6日和9日，在日本的广岛和长崎投下2颗原子弹，只剩最后一口气的日本终于无力再战，最终于8月15日宣布无条件投降。东京大轰炸后，美军向居民区投掷燃烧弹的行为曾受到了很大争议，但时至今日，美国也认为这是日本咎由自取，而日本似乎也不再介意此事，甚至还给李梅颁发了一枚勋一等旭日大绶章。由此可见，一个没有节气的民族注定要挨别人的打，而战争不仅会伤害别人，最终也会反噬自己。抖音。